走吧。来了，走吧。李璇，你先上车，先等我一会儿。你要去哪儿？你打算什么时候告诉我？等回来以后，和徐琳娜。他说你答应他了，你答应他什么了？股份。其实是不是徐丽娜无所谓，现在只要有人愿意投资我，我都可以答应他，让出那50%的股份。你说的那50%的股份是我的吗？曾经是。所以你在见我父母之前，就决定好了，是不是？不，是从你跟我要回股份开始，你就决定把我排除在外了，对不对？算是吧。那我要是不同意呢？从法律上来讲，你现在没有这个权利。我没有这个权利了，那你就连一句多余的话都不跟我说了。我们已经到这个地步了吗？感情用事对大家来说都是负担。我们两个孤军奋战下去，看上去挺英勇的。但如果有一天因为资金的问题分崩离析的时候，你会后悔的。你把我当什么？我只是不想让你后悔。后不后悔是我的事情，你今天一定要走是不是？你自己想清楚，你到底想要什么？回家吧，别让你父母担心。李轩，你现在再往前走一步，我们这就彻底完了。到底发生了什么？你是不是瞒着我什么？你在计划什么？没有计划，这就是我想要的。
朱韵知道吗？劝你最好别告诉他。你现在手里拿的，可以有他的股份。都这个时候了，你还有心情开玩笑？将来他肯定会知道的，知道他一定会来问我，问我该怎么说，他该怎么看我。我都不怕，你怕什么？你当然不用怕，你可以不想，但我不能不想。你不用担心他。他会出国，会离开这里，他不需要再纠缠索要。到时候这家公司以后就只能靠你了。我尽力。李学，谢谢你能这么信任我。老高，我没有亲人了，也没什么朋友。你可能恨过我，但你是我最信任的人。我害你取消比赛名次，心里一直过意不去。这家公司可以让你有个落脚的地方。我相信你会像我们说的一样，把它办好。你打算怎么处置方志静啊？不知道。我赞成你去教训一下他。像他这种人渣，早就该上点手段了。但如果要用同归于尽的方式，我觉得没必要。杀敌1000，自损800，值得吗？不知道。但有些事情必须要做。老高，明天是信息安全大赛最后一天吧？对，明天是决赛颁奖。其次呢，我还要感谢
所有参赛的同学们，如果没有你们热烈的付出，我们就不会碰撞出这么激情的火花。谢谢你们！我相信呢，在未来，信息安全发展的大趋势是从传统安全走向融合开放的大安全。随着互联网的不断发展，传统的网络边界已经不复存在，传统的安全技术已经满足不了新一代的网络安全技术的发展。无论是企业还是个人，都将对信息安全的需求发生着不断的变化。但正是因为这些变化，将会给未来互联网的应用和业务带来巨大的影响，也会给信息安全带来全新的挑战。但同时，也会给我们带来新的机遇、新数据、新应用、新计算和新网络，将会成为新一代信息技。你要干什么？这些人！快来人！快！少爷！被告人李寻，于2016年1月18日下午15时30分许，在南湖大学1号报告厅内殴打受害人，致使受害人面部、眼部重伤。经法医鉴定，受害人双侧鼻骨及鼻中隔骨折损伤，左侧眼球摘除，构成重伤。公诉机关认为，被告人故意伤害他人，造成他人重伤的严重后果。该行为已触犯《中华人民共和国刑法》第234条之规定，应当以故意伤害罪追究其刑事责任。建议判处3年以上10年以下有期徒刑。被告，你对受害人还有什么要说的吗？没有。李学，到，有人探视。
我联系了几个律师，他们说，如果你2审上诉的话，有可能把刑期降下来。你来干什么？我想帮你。不用。这就是你的计划。你瞒着我的事情，对不对？你做的一切，你所有的反常，就是为了把我推开，自己去报复方志清，是不是？公主，你真的很聪明。你什么时候开始这个计划的？从一开始。6年前，从我站在你家门口的那天晚上开始。想不到，还是理解不了。有些事情你确实无法理解。你没尝过不幸的滋味。我妈被迫从 ICU 转到了普通病房，死了。为了省钱，李兰换到了偏远郊区。也死了。在你眼里，我不过是个站在你家门外等着求情、等着被施舍的人。你记得我原来跟你说过的话吗？你这人太假了。你和我在一起，只是为了满足自以为高贵的同情心，对吗？你那么恨方志清，但其实你和他是一样的人。你是在报复我？我在你家别墅门口第一次看到你，我原本以为我们永远不会有交集了，没想到的是，我们进了同一所大学，同一个专业。我本来不想招惹你的，谁叫你非缠着我？我缠着你。好，那你为什么让我缠？因为蓝宽，一个项目张小贝想抢就抢，可抵你爸妈随随便便几句话又能拿回来。我那个时候就发现，你们家还是有点实力的。我查了，你爸是做医疗器材的，这可是个暴利行业，你知道吗？把癌症的治愈率提高1%。LP 的梦想也是为我量身定制的。不管是 LP， 还有什么梦想，全部都和你没关系。
是啊，我怎么会这么傻？你走吧，以后不要再来了。李迅，你说过，背叛的人下地狱。那就当是我背叛好了。这种东西对我来说也没有什么约束力，就算真的下地狱也无所谓。我经验丰富，毕竟从小到大，我滚过很多次。我绝不背叛。李轩，我想跟你一起创业，就从LP开始。我爱你，公主，你有梦想吗？我的梦想就是和我的初恋修成正果。到齐了吗？哦，差不多了。等出了校门啊，就很难再凑齐这么多人了。可能你们跟在场的很多人，这辈子就是最后一次见面了。谁也没有想到，现在就凑不齐了。那个是你做的吗，班长？毕业照总得照吧，不然白读了4年，连张合影都没有。好了，大家站好，
大家站好了啊，安静安静。往中间靠一点，站好。甄迪，过来，一起啊。高建红，你往旁边挪一个，给李寻留个位置，回头给他披上。